你们听这两块板有什么区别吗？你们听啊，有区别吗？是不是这块更硬？是不是这块更硬？有区别是吧？哪儿区别在哪儿？第二个更硬，不是更闷。你听啊，大家仔细听啊。对，红章很脆，你懂球。听啊。这个啊，记住这声音啊，再听这个。这两块板，这个是我特制的，啊，这块就是我给大家调制的市场板。啊，我是不是这个比那个更有劲？啊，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第一个脆就是这个脆啊，这个脆啊，对，红章更硬，因为这块球板我没动过，啊，这块球板，一个是我打过了，啊，再一个什么呢？我杀过了，啊，我杀过了。所以它就显得没有红色这一块球板那么的硬，懂吧？对，我杀过了，对。听，这块蔡局给我签的字，我放家里展示的。听，啊，大家再听，我再听一块啊，这块就不给大家说了啊，因为昨天好多朋友们想看，啊，想看我这个维斯啊，那块球板在青岛啊，那块球板在青岛。啊，这个是奥运会的这个2号板啊，这一块是2号板啊，大家再听一块啊，大家记住这个声音啊。听了吧？我再给大家敲一块啊。这俩是不是差不多？是不是差不多？是差不多吧？只有一点点区别，这块球板，啊，这块球板95克，这块球板90克，啊，这没有张 A 张 Z 什么，这都一样的，没区别，啊，没有任何区别，啊，这是我特制球板，啊，这有小码，啊，这有小码，是不是差不多？这不是什么超张，这啥超张？这就是那个板把。听啊，再听一遍啊。一样，几乎是一样，没有任何区别，区别只在于这块啊，这块球板90克，这块球板95克左右吧，啊，具体我没量过，是差不多吧？啊，那我再给你听一块球板啊，我在家就拿球板比较方便。这听完了啊，再给你听一块啊。是不是都一样？一样。一模一样，没区别，一点都不分，都一样。我声音，来，我把这个麦放这儿，听。我放这儿不就脆了吗？刚才那个声不对，有区别吗？没区别吧？是没区别，一模一样。刚才没有，刚才我这样敲，麦在后面啊，我这样敲的时候就一样了，对吧？一样，啊，这块是紫色的，啊，这块是紫色的，板面一样，板把不一样，啊，板面一样，板把不一样，懂了吧？这盘上链接啊，都一样啊，我这几块盘都一样，没区别。啊，没有任何区别啊！这还一块儿来，啊，有啥区别吗？
这块最好打，啊，这块是里面最好打的一块，我觉得啊。你看，能听出来吗？这块是不是最好打？更透。这块比上2块都透。我是感觉我可能我这油太顶了，所以我觉得海绵有点软，我应该刷薄一点。啊？我不知道多少钱，谁说的？这油1000多啊，没有吧？这啥油啊？这是？我从打球时候就用这个，有点软。我沾我原来的狂飙是差不多，沾狂飙可能还行。这油1000多吗？啊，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啊！我原来蝴蝶特制的海绵是套胶是2面油2面胶，啊，现在这个海绵我2面油2面胶稍微有点硬啊，我会再补一遍薄油，有的时候补，有的时候不补啊，正手我肯定要补。这么贵这个？这太贵了这个。怎么讲？260没有3000。260没有3000啊？你太说张总舍不得发了。这么贵这油，这真整不了。我天天这么刷，你们刷一块海绵啊，不过也还好。1000多的油，这是多少繆？这120繆多少钱？120繆多少钱？这油260繆是3000多。120繆1000多。那1000多，真的1000多。我不知道啥油，这啥油啊？我从我打球时候我就用这油，到现在我不喜欢换。你们说那个什么黑油白油我用不了。我这一刷子是不是就是100块钱？一刷子100块钱。啊？最多的。刚出时80块钱，胡说八道。不可能，刚出的时候80块钱，现在3000，比黄金涨得还多。你说刚出的时候260繆子，你说700-800，现在涨到3000，我觉得有可能。刚出的时候我打的时候应该是10年、11年，现在过了14、15年了。Okay, let's go.